下午好，今天是2023年6月7号，星期三。以下是今天的1688澳洲晚报。当前，澳洲食品标准局正在新州、昆州、南澳紧急召回2种品牌的金针菇，分别是 Fruit Perfections 和 KO Food Australia 品牌的金针菇。据了解，上述2种金针菇均遭到李斯特菌污染，食用之后会导致发烧、肌肉疼痛、头痛、脖子僵硬、意识模糊，甚至抽搐等。澳储行宣布加息，现金利率达到 4.1%。澳储行行长 Philip Loy 表示，今年可能还有多次加息，目前的通货膨胀率仍然很高。受此影响，西太银行率先上调房贷浮动利率 0.25个百分点，6月20号开始正式生效。受阿尔尼诺现象影响，澳洲今年将出现炎热干燥的天气，森林火灾风险大增。澳洲气象部门报告称，今年澳洲出现阿尔尼诺现象的几率从 50% 增长至 70%。全澳各地森林火灾机构对火灾风险升级表示担忧。以下再来关注1688澳洲新闻网今天的5大热点资讯。以上就是今天晚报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收看。更多新闻资讯，请关注1688澳洲新闻网。